Kepler 在近期积极进军日本市场，还为此推出了全新的日语单曲专辑，其中女孩们在主打歌里青春活泼的形象也相当受到粉丝们的喜爱。在此前团体庆祝一周年的直播中，女孩们分成三个小分队来接力一起做蛋糕，而彩炫因太过专注没注意到胸前，差点走光，有真注意到后立刻发动保护，展现出了满满的队长美呢。据报道指出 ，Kepler 即将会在四月进行回归，期待这一次能有更多的人发现到女孩们的魅力吧。